西颂。心痛啊，由于进谏而招来不幸，我要倾诉心中的激情和怨情。如果我的话不是出于忠诚啊，我愿上至苍天，让他来公正，让五方神帝来公平裁决吧。我愿面对六宗神祇，把事理说清，请山川众神都来听政做陪审啊，命法官高陶把是非曲直判明。我竭尽忠诚来侍奉君王啊，反被小人看作是多余的流种。我不懂奉迎谄媚而惹恼小人啊，只有等待明君体察我的钟情。我的一言一行都有迹可查啊，我表里如一，从不变更，所以考察臣子没有比得上君王的啊。因为这种考察在眼前就可得到印证，我坚守人生道义是先君后己，竟然被众人怨恨仇视。我心中思念的只有君王您啊，众人却把我当作仇敌。我忠诚专一，毫不迟疑，可结果却不能保全自己。我极力的亲近君王，别无他想，却成了招灾惹祸的根基。为君王着想，没人比我更忠心啊！我竟然忘却了自己人微才疏，侍奉君王，我从不三心二意啊，根本不知什么取宠妖性的门路。忠心有何罪，竟遭惩罚啊！这真是我心中从未意想到，行为不同俗随流就要跌跤，还要受到群小的讥讽嗤笑，一连串的责怪，不断的诽谤啊，真使我愁肠百结，不平难消，心情郁郁，难以倾诉啊。君王受蒙蔽，忠心难剖，心头愁闷，失意潦倒啊。又有谁理解我心头的苦恼？本来有说不完的话，却无法投寄啊。我愿陈述心志，却无路使君王知晓，隐退沉默吧，可谁又明白我呢？上前呼喊吧，可谁又听我的呼号？一再的失意使我心烦意乱啊，满怀的愁绪呵，难写难描。从前我曾梦中飞游苍天啊，魂悠悠中途愈合，却无渡船。我请大神替我占卜啊，他说你有大志，可惜无外人助缘，难道我就终将孤独被君王疏远？他说可以为君王着想，却不可依仗，因为众口一词可以把黄金融化啊。当初你就是这样忠诚，才遭受到危险，被汤烫过的人见到凉菜也要吹气。为什么你不把初衷改变？想不用天梯就打算登天，你的态度一丝没改，还像从前。众人害怕你，不与你同心同德，为什么会和你作伴？虽同是一君，但你们路途各异，为什么会给你助缘？晋国的申生是个孝子啊，父亲把他逼死，就是听信了谗言。滚为人刚直不活传，他的功业因此不得实现。我听说晋中君王容易与人结怨，对此我毫不在意，以为是夸大。手臂多次折伤的人可能成良医，如今我才明白这话一点不差。如今这个世道，天上利箭横飞，地上张罗设网，处处暗设机关陷害君王，哪里有我立足容身的地方？我徘徊不去，以求留在君王身旁啊，又怕更大的祸患落在头上。我想抽身远走高飞啊，又怕君王诬我说你背叛我，要去什么地方？想放弃正路，像小人那样乱窜啊，可我一向心坚志专，又不忍心。我的前胸和后背就像裂开一样啊，我心头郁闷难抒，绞痛难忍，捣碎木兰，揉碎蕙草啊，冲碎深椒做干粮，在播种下江梨，栽上菊花啊，待到春天做成干粮芬芳。唯恐我的真情得不到表达啊，所以三番五次表明衷肠，保持自己的美德，离群所居吧。我反复想过隐身远藏。涉江，我自幼就喜欢这奇伟的服饰啊，年纪老了，爱好仍然没有减退。腰间挂着长长的宝剑啊，
头上戴着高高的切云帽，身上披挂着珍珠，佩戴着美玉，世道浑浊，没有人了解我啊！我却高势阔步，置之不理，坐上驾着青龙两边配有白龙的车子。我要同重华一道去周游仙境，登上昆仑山啊，吃那玉的精气。我要与天地啊同寿，我要和日月啊同样光明。可悲啊，楚国没人了解我。明早我就要渡过长江和湘水了，在恶主登岸，回头遥望国都，对着秋冬的寒风叹息，让我的马慢慢地走上山岗，让我的车来到芳林，坐着船沿着远水向上游前进啊！船夫们一起摇桨划船，船缓慢地不肯行进啊，老是停留在回旋的水流里。今早我从王主启程啊，晚上才歇宿在陈阳。只要我的心正直啊，就是被放逐到偏僻遥远的地方又有何妨？进入溆浦，我又迟疑起来啊，心里迷惑着，不知我该去何方。树林幽深而阴暗啊，这是猴子居住的地方。山岭高大，遮住了太阳啊，山下阴沉沉的，并且多雨，雪花纷纷飘落，一望无际啊，浓云密布，就像压着屋檐。可叹可悲，我的生活毫无愉快啊，寂寞孤独地住在山上，我不能改变志向，去顺从世俗啊，当然难免愁苦终身，永不得志。抓起剪去头发啊，桑户裸体走路，忠臣不一定被任用啊，贤者不一定被推荐，伍子胥遭到灾祸啊，比干被剁成肉泥，与前世相比都是这样啊，我又何必埋怨当今的人呢？我要遵守正道，毫不犹豫啊，当然难免终身处在黑暗之中。尾声，鸾鸟、凤凰一天天远去啊，燕雀、乌鹊在厅堂和庭院里做窝啊，陆深、辛夷死在草木丛生的地方啊，腥的臭的都用上了，芳香的却不能接近啊，黑夜白昼变了位置，我生的不是时候啊，我满怀着忠信而不得志，只好飘然远行去他方。哀影，皇天竟这样喜怒无常，为什么叫百姓遭祸殃？妻离子散，家破人亡，正当仲春2月，迁逃东方，离开了家乡到远处去啊，沿着长江下水四处流亡，走出郢都城门，我心悲痛，开始远行。就在甲日早上，从郢都出发，离开家园，我神情恍惚，天涯茫茫，大家齐举桨，航船慢行，哀伤我不能再见君王。遥望高挺的紫树，喟然长叹，血珠般的热泪啊滚滚流淌，船过了下水源头，就向西航，回跳郢都，再不见东门城墙。我心眷恋牵挂，满怀悲怆，前程渺茫，不知落脚在何方。顺从风波，漂流江河之上，四海漂泊，客居沦落他乡，顶着阳侯水神的滔滔波浪，船像孤雁般颠簸，将在何处停泊？我心绪郁结，难以解开，我情思纠缠，怎能舒畅？我将驾船顺江而下，先过洞庭，又进长江，离开世代所居故土，只身浪迹来到东方。梦萦魂牵，想归故里，何曾片刻忘返家乡？离开夏口，却思念西边的郢城啊，哀悲故都，一天比一天远。登上大堤，极目远望，姑且疏散我的惆怅，感慨这里人民还安居乐业，悲叹江边古风恐不能久长。抵达陵阳后不知去向，江水浩渺难渡何方？谁料到郢都宫室变为废墟，谁料到东门内外竟会荒凉。我心情不悦已很长久，旧忧未消，又添上新愁。通往郢都的道路那么遥远，长江下水把归途隔断，光阴似箭，真令人难信。至今9年，我未返郢都，积郁的思绪难解难了。困顿失意，我愁眉频蹙，外表一副妖宠的媚态，
时至软骨头难以依赖，忠心耿耿于为国效力。小人嫉妒横设下障碍，唐尧虞舜的崇高德行，像日月惊天，高不可攀。众谗人嫉妒尧舜品格，竟加给他们不辞伪名，增运忠臣的高风美德，偏好小人的巧言令色。谗人献媚却日日高升，君子超俗却愈加疏远。尾声说：我纵眼向四方遥望，何时如愿回归一趟？鸟终要飞回故乡，狐狸临死头朝着自己生长的山丘。我确实无罪，竟遭弃逐，哪天哪夜不怀恋故乡？抽丝，心里的忧愁万分郁结，孤独的唉声叹气不断悲伤，思来想去怎么也不能开怀，只恨长夜漫漫，天总不亮，秋风一吹，万物都要萧条。坏人当道，真是一片哀嚎。你为什么那样的容易急躁？你使我心神不安呵。尊贵的香草，想索性离开故乡，跑向国外。看到人民的灾难，又镇定下来。我把菲薄的钟情织成歌词，想呈现给你呀，我所敬爱。你早先已经给我约好，我们在黄昏时候见面，但你在半途又改变了，丢掉了我去和别人缠绵。你把你的美好向我夸耀，你把你的长处向我揭示。你对我说的话全部守信用，你只是无缘故地对我生气，想趁着你空闲自行表白，心里害怕又不敢这样做。我踌躇，但我总想见你。可怜我的心是彷徨无主。我把这情景编成了歌词，但你假装耳聋不肯倾听。我知道直白的人不会讨好，大家也真的当我成眼中钉。以前我所陈述的有凭有据，难道到现在便都已经忘了？我为什么总喜欢侃侃而谈？是希望你的光彩更加辉耀，愿以三王五伯作为你的榜样，愿以彭贤作为我自己的典型。我们一切都要做到尽善尽美，普天下都要传遍我们的名声。善行要靠自己努力，不从外来；名声要与实际相符，不要虚假。哪有不给予的而能得到酬报？哪有不种瓜的而能够得到瓜？小歌唱道：我为美人唱出我的幽情，日日夜夜都没人佐证，把她的美好向我今交，把我的歌词在耳边溜掉。继续唱道：一只鸟儿从南方飞来，停留在汉水之北，毛羽十分美丽，孤单地在异乡做客，没有一个知交，也没有谁介绍，相隔既远而被人忘掉，要自荐也没有通道，望着北山而流眼泪，对着流水而独自哀悼。梦下的夜景本来很短，为什么长起来就像一年？郢都的路途却是遥远，梦魂一夜要走9遍。我不管是弯路还是捷径，只顾南行，带着日月与星星，想直走但又未能。梦魂往来多么劳顿，为什么我的性情这样端直，别人的看法却和我不同？替我媒介的人都欠功夫，也还不知道我的从容。尾声：水浅滩长，我溯沧浪而上，回望南方，聊以解慰惆怅。怪石崎岖，行走不如人愿，迂回超越，使我进退两难，迟疑不进，落宿在这北孤。心烦意乱，万事颠沛糊涂，叹息悲伤，神魂飞向远处。地偏路远，没人代为诉苦，调整思路，作歌聊以自娱。忧愁难解，有谁可以告诉？怀沙。初夏的天气盛阳，百草万木茂畅，我独不息的悲伤远远走向南方，眼前一片苍茫，听不出丝毫声响，心里的忧思难忘，何能恢复健康？反省我的志向，遭受委屈又何妨？我坚持我的故长，不能圆滑且不方，随流俗而易转移，
有志者之所卑鄙，守绳墨而不变易，照旧地按着规矩，内心充实而端正。有志者之所赞美，弓垂巧而不动斧头。谁知他合乎正道，无彩而被人暗藏。瞎子说他不漂亮，离楼微闭着眼睛。盲者说他的目盲，白的要说成黑，高的要说成低。凤凰关进笼子罩里，鸡鸭说是会飞，玉与石混在一道。好与坏分辨多少，是那些人们的无聊，不知道我所爱好。责任大，担子重，使我承担不起。掌握着一些珍宝，不知向谁表示。村里的狗子成群，不常见的便要狂吠，把豪杰说成怪物，是庸人们的口味。我文质彬彬，表里通达，谁都不知道我的出众。我宏才博学，可谓栋梁，谁都不知道我的内容。我仁之又仁，义之又义，忠诚老实，足以充实自己。舜帝已死，不可再生，谁都不知道我雍容的气度。自古来，贤圣不必同时，这到底是什么道理？夏禹和商汤已经远隔，就追慕也不能再试。抑制着心中的愤恨，需求得自己的坚强。就遭祸我也不悔改，要为后人留下榜样。像滩路赶掉了站口，已到了日落黄昏时候。姑且吐出我的悲哀，生命已经到了尽头，尾声。浩荡的远水相水喝，咕咕的翻波涌浪。长远的路程阴晦，前途是渺渺茫茫。不断的偶吟悲伤，永远的叹息凄凉。世间上既没有知己，有何人可以商量？我为人诚心诚意，但有谁为我佐证？伯乐呵已经死了，千里马有谁品评？个人的禀赋有一定，个人的生命有所凭。我要坚定我的志趣，绝不会怕死贪生。无休无止的悲哀，令人深长叹息。世间浑浊，无人了解我，和别人没什么可说。死就死吧，不可回避。我何不想爱惜身体？光明磊落的先贤呵，你们是我的楷模。思美人，怀念着我心爱的人呵，开干眼泪而远望。没人介绍，路又迢遥，有话却无法成章。我志成一片而蒙冤，我进退两难而不前。愿每日陈述我的心思，心思沉钝难表现。愿浮云为我捎信，云诗却不肯讲情。托鸿鸟为我传书，鸿高飞不应命。我难比地苦高薪，能与凤凰而受卵。要便捷而随流俗，我知耻而有所不敢。多年来我遭受摧残，毫不减我心中的愤懑。宁失意而长此终身，我何能如长之一反？我明知正路难通，但我不能不走正路。尽管是车翻而马倒，我依然望着前途。我再把好马配上，请造父为我执鞭。慢慢地走吧，不必驱驰，让我把光景流连。指着播种山的西边，那汉水发源地点，就走到日落昏黄，也莫嫌道途遥远。我姑且等待明年，艳阳的春日绵绵。我要放怀的歌唱，逍遥在江水下水之边。我攀摘灌木中的茯苓，我采集沙滩上的卷诗。可惜我和古人不能同时，摘来香草我同谁赏识？采取扁蓄与同蔬菜，尽可以扭成环佩，也未尝不好看一时。终猥亵而遭毁败，我姑且快乐逍遥，观赏南方人的意态，只求我心中快活，把愤懑置诸度外。芳香与污秽杂混一起喝，芳花终会卓然自现。馥郁的芳香必然远扬，内部充实，外表自有辉光。只要真诚的素质长保不亡，声名会突破一切的阻障。想请地利替我说和，又怕走路去攀树子。想采荷花替我媒介，又怕涉水湿了裙子。登高吧，我不高兴；下水吧，
我也不能。固然是我的手足不惯，我犹豫而心不能定，完全依照着就惯，我始终不肯改变。命该受难我也不管，趁着这日子还未过完，一个人孤单地走向南边，只想追求彭贤的典范。惜往日，追惜着往年曾见信于故君，受到诏命去整饬时政，守着先人的功绩，光照思民，阐明法度以消除是非疑问。因知国家富强而法度已立，君上委事于忠臣，日以游息，民免于国事，我是全心全意。虽有过失，仍不至于不能治理。纵然心地醇厚，不泄露机要，也遭到奸人的极度忏悔。君主满含愤怒地对待下臣，不去澄清辨别内中的是非，蒙蔽会塞了君王的聪明啊！空言使他迷惑错误被欺骗，不去暗验以求查出事实，原贬臣子却不考虑周全，听信谗言于辞，这些污浊东西一下子冲动起来，将人责难。为何忠贞无罪的臣子遭受诽谤而受到斥贬？惭愧，像日月光影那样的忠诚，只在身处幽隐时才被显。我走进远水相水的深渊，怎么能忍心深流自沉？那样结果是身死而名灭。可惜君王被蒙蔽，心地不明。君王没有准则，难察下情，使芳草栖在幽深的大泽之中。怎样抒发衷情，展示诚信，将安于死亡而不偷生取荣，只为障碍庸塞所掩蔽阻隔，使得忠臣个个无所适从。我听说百里奚做过俘虏，伊尹曾在厨房中烹煮，吕望曾在朝歌屠宰牲口，明期唱着歌为牛草除。倘若不扼商汤周武齐桓秦谋，世间有谁知道他们的好处？吴王听信谗言，不仔细判别，伍子胥赐死后大有患忧。介子推忠贞被焚死而骨枯，晋文公一旦醒悟，立刻访求，封了界山而禁止采樵，报答他大恩大德的优厚。想起故旧多年的亲身同伴，便穿起白色丧服，痛哭泪流。有人忠贞诚信为节操而死，有人欺诈而不受怀疑，不去省事考察，按之以时，只听进谗者所说的虚妄之词，芳香的腥臭的混杂在一起。又有谁通宵达旦认真辨识？为什么芳草会早早枯死？这说明微霜初降，就得警惕。确实是君主不聪明，受人蒙蔽，才使进谗陷愚者日益得意。自古以来的嫉妒贤才者，都说蕙草杜若不能佩戴，嫉妒那佳丽之人的芳美，模模丑陋却自负妩媚可爱。就是有了西施的绝顶美貌，受谗妒也会被丑恶之人取代。我愿意陈述情愫表白行为，想不到竟意外地得了罪过。光天化日下，真情与冤曲显明，有如天上的星宿各有志错。乘骑骏马坐长途奔驰，没有配将闲乐全凭自己控制；乘坐筏子向下游行驶，没有船只划桨全靠自己配置。背弃法度而凭私心治事，也就好像与这些没什么差异。我宁肯忽然死亡，随流而去，唯恐有生之年国家再受祸灾。不等把话说完就投水自尽，可惜受蒙蔽的君主仍不明白。橘颂，天地间最美的橘树，生来习惯南方水土，禀受天命不可移植，只愿长在南方国度，根深蒂固难以迁移，加之志向坚定专一，枝叶碧绿花朵雪白，繁荣茂盛令人欢喜。层层繁枝尖尖利刺，结出果实圆圆滚滚，青色黄色错杂相间，色彩灿烂鲜艳缤纷，红皮包裹白色内条，就像怀抱道义一样，长得繁茂修饰得当，美丽漂亮异乎寻常。赞美你幼时的志向，
有与众不同的地方，性格独立，绝不改易，怎不使人心为喜欢？根深蒂固，难以迁移。心胸开阔，绝不贪求；头脑清醒，特立独行，绝对不愿随波逐流。节制私欲，小心谨慎，从来也不犯过的旧。保持美德，大公无私，伟大光辉，地久天长。希望共度美好时光，永远就在你的身旁。外表美观，富有纹理，意志坚强，终不放荡。年纪虽然不是太大，但是可做人们师长。你的品行有如伯夷，我们以你作为榜样。悲回风，悲痛回旋之风，摇落蕙草。我心中郁结，内自感伤。物有因美好而本性凋丧，声有因隐微而不能启畅。何以彭贤产生的思想，与其心智相联系，能始终不忘。遭遇万变，其中情由岂能遮盖？虚伪做作，又怎能保持久长？鸟兽鸣叫，呼号它们的同类，仙草枯居杂合，就没有芬芳。鱼儿叠起鳞片，自己显示特别；蛟龙隐藏起它身上的文章。苦图田记，不在一块田里生长，兰草植草，在幽深处独含清香。想那佳人是永久美丽的，经过几代之久，能自求多福。远大的志向所达到的高度，爱白云在天空自由漂浮。耿介抱着远大志向，敢于世事，私下赋诗来明白倾诉。想那佳人与众不同的胸襟，折彩度若深交，自我安排。屡屡悲慨哽咽，连声叹息，独自隐居福处，思绪满怀。涕泪交流，真是十分凄凉。思量着难以入睡，直到天亮。过尽了漫漫的长夜，留着的这点悲哀仍不消亡。醒来后，从容地周游四方，姑且以逍遥自在自我支持。伤感叹息实在太可哀怜，心气郁闷总不能停止。纠合忧思之心作为佩戴，编结愁苦之情作为背心。折下若怀之幕，遮蔽日光，任随飘风乱吹，循着各种路径。存在的事物迷迷糊糊辨不清，心却跳跃着，有如汤水沸腾。抚着玉佩衣襟，抑制激动的心情，怅往诗意中，便动身出行。岁月匆匆，有如水流，老年也缓缓地将要到来。白帆渡横枯槁而节节断离，芬芳鲜花已消歇，不再并开。可怜思念之心不能止住，证明这些谎言不可信赖。宁愿忽然死去，从流而亡，不忍心再做此长愁之态。孤独的人悲叹着失去泪水，被放逐的人受贬谪不能返回。谁能满怀思念而不心痛？清楚地听说彭贤的所作所为，登上石山，向远处瞭望，道路迂远而又静默，进入光影声响都无回应之地。听闻省视思索，一无所获，愁思郁郁，没有一点快乐。居处总凄凄悲凉，不能自解，心中有所束缚，挣扎不开，血气缭绕，自我纠缠打结。静穆时渺渺没有边际，苍茫处茫茫没有形态。声音隐蔽而能相感应，事物纯美却美多无奈。渺渺漫漫不可量度，悠悠长长不可收束。愁心深重，常自感悲痛，即飞高远亦并无欢愉。乘着大波顺风而流，将托寄在彭贤所居之处，登上岩石高高的陡峭河岸，处于慈泥覆红的高巅，依凭着青天舒展一道彩虹。于是霎时间已摸到苍天，将浓浓成团的露水吸引，用纷纷凝结的寒霜漱口，倚着天上风的穴口休息。忽然全部料雾因而悲忧，停靠着昆仑山下是云雾，依傍着岷山看清江流，害怕急流中水石撞击之声，听着涛声汹汹的怒吼，心思纷纷乱乱没有规律，精神迷迷惘惘没有头绪，波涛互相倾压难以屈从，
连绵起伏奔流着哪儿停住？心如漂浮翻飞，一上一下，像两翼在左右摇动拍击，像泛滥的大水前后奔涌，伴着涨落定时的汛期。观看那火焰与烟气相因而生，窥察那云朵与雨滴所以集积，悲慨霜与雪一起降下，听着潮水波浪震击。我借着光与影来来往往，使用棘刺做成的弯边架玉，去寻求介子推隐居之地。再见一见泊夷放逐之处，心里惆怅不已，忧思难除，意志坚决，哪儿也不会去。沙尾，我怨恨往昔的那些期望，悲悼未来更戒惧警惕。扶长江过淮水，向东入海，追随伍子胥，自求适意。眺望大河中的沙洲水主，悲伤深屠敌的高尚事迹，屡屡劝谏君王而不被听从，抱着重视自沉又有何意？心头打了死结不能解开，死里拥塞终究没法清理。